做全屋智能一定不能错过的智能配件，你知道几个？首先是中控屏，安装过程非常简单，提前预留灵火线就可以。想控制家里什么智能设备，一句语音就可以。各种空间预设主题非常智能化。红外人体传感器也值得一提，它体积小巧，安装起来十分便捷，适合安装在走廊，半夜起床上厕所的时候，灯就会自动亮起，特别方便。安装在玄关处也很不错，一回到家，灯光自动会亮起。水镜传感器也很实用，把它放在洗手台下面，如果出现漏水情况，它与智能阀门配合使用，及时关闭水阀。温湿度传感器可以实时感知室内外的温湿度，它能根据室内的温湿度情况自动调整空调的模式和温度。有想做全屋智能的家人们，快来找我吧。